事长、各位理事长，大家好，大家午安，欢迎您莅临我们富住通为大家所主办的南台湾商用不动产论坛。各位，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不只是不动产，我们要讨论的包含了产业，包含了市场的消费，也当然包含了不动产，因为这三项呢可以说是息息相关的。怎么说呢？因为产业好的话，企业赚钱，自然消费能力就会提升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各行各业隆中探集，人口就带动成长，对不对？哎，那人口成长的话，一定房地产就变得热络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三样是息息相关的。所以今天我们要讨论我们南台湾商用不动产的话，一定都要讨论到产业、市场 and 什么呢？我们房地产、商用不动产，对不对？那么在座的各位呢，都是我们重量级的贵宾。今天我们的论坛也可以说是重量级的，为什么呢？我们的论坛呢是具有指标性的，因为我们邀请的是产官学界关键指标性的人物，还有呢我们业界重量级的贵宾您一起来讨论。待会儿呢我们董事长呢会有一个 panel discussion， 会邀请大家一起来发问，到时候呢大家就一起来发问，一起来讨论。所以呢今天要讨论的部分呢有四个面向，董事长告诉我哪四个面向。第一，中美贸易战。哇，中美贸易战这跟我们有关系吗？有，非常有关系。为什么呢？台商他们在大陆为了躲避美国的关税，好，那个叫做川普的关税，纷纷跑回来台湾。所以呢现在我们台湾的产业还有呢工业用地价格一直飙升，台商一直回来。好，好，另外一个部分呢包含了我们重大招商案，我们要看看高雄的不动产的发展的趋势。第三个议题呢包含了我们高雄南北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契机机会。还有在座的各位，您都是重量级的企业的业主，您都知道现在市场的资金非常的充沛，所以呢这对于我们房地产有什么影响呢？是危机还是转机呢？让大家做回来讨论。好，好的，所以简单的来说，我们今天富住通为您所举办的这个论坛呢，我们要带您穿越时空，想要够呢看到未来。好，各位如果有个水晶球的话可以看到未来的话，那你就知道要投资什么了，对不对？我们今天做的就是这个，我们要带您穿越时空，看到我们高雄，看到我们南台湾的未来，你就知道怎么样投资，哪里要投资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获得非常大的商机了。哎，在座的各位贵宾，您的企业、您的身家、您的市值，那大家合作会哦，安呢加起来数百亿，对不对？等到我们今天论坛讨论完毕了之后，你看到了我们南台湾高雄的未来，你知道哪里要投资，哪里可以有非常大的一个商机。当我们再次共聚一堂的时候，哇，各位的身价可能不止数百亿哦，可能超过数兆。好，紧接着呢 ，Andy 要为大家来介绍我们现场与会的贵宾了。那么，来麻烦我们请 PPT 打出来，贵宾的介绍 ，Andy 来稍微的帮大家介绍各位贵宾。我们也给我们贵宾热烈的掌声，好，贵宾也跟大家挥手一下。后面有很多媒体朋友，来，首先我们来欢迎的是我们高雄市我们产业发展协会陈昭南理事长，他的夫人已经在现场了，夫人是王执行长，王家元执行长。那么陈理事长呢目前在途中，马上从高铁要赶回来，好，我们高雄参加。好，再来我们看到的是，我们也热烈掌声欢迎我们高雄市都市更新联盟协会徐宏宇理事长，我向各位一组问候，人比照片还年轻哦，大家恭喜我们就好。再来，我们再来欢迎的是我们高雄市都市计划暨施工会张贵才理事长，一组问候。好，再来我们欢迎的是高雄市不动产估价施工会郑清忠郑理事长，一组问候。黄家过来，哦，一零一黄家过来啊。好，再来我们欢迎协办单位，我们国际狮子会300EQ区，我们叶俊生叶总监，总监好，谢谢总监您的莅临。再来我们欢迎的是高雄市国立中山大学校友会黄文斌理事长，一组六号。好，我们高雄朝阳国伦社，我们高雄市市政府，我们财政局局长刚刚莅临，再次第二度掌声欢迎李博士李南坚局长，九六号博士好。好，再来呢我们主办单位，我们的主人